活了又。今天受到了徐州辣王的邀请，我们来到了白云山牛肉城。哇，好多人呀！听说这个牛魔王又能吃辣又能喝酒，我们的闺蜜团有没有信心？有，走吧！哇，Hello，正好今天开心来了，咱给开心安排几个，就是说咱店里边比较牛逼的菜。好，来下有菜哥。对，是的。咱今天得好好拼个酒呀。是的，我都忘了你主业是什么了，主业是喝酒的。Later。哇，这一看就是硬菜。这个简直就是太好了！哎，哇，大牛排，我的最爱蒜鲍鱼。香死了！买上！哥哥，你知道我的老规矩吗？喝不过瘾，我也喝。哦，现在你别求我。没事，你粉丝多让你粉丝替你出战嘛。让我们空提一杯，干杯！来一口蒜鲍鱼，怎么样呢？这菜味？超级好吃啊！这个抓紧时间去汉开分店好吗？那不可能，我们没有这个实力，我们就把这个店做好就行，知道吧？就是量大味儿好，真的量大实惠，然后呢味儿好不好，大家说了算。还有一个，来，徐州就是辣微甜，然后带点香，特别好吃，真的。这牛排，一块先给你，哇！喝不过瘾。兄弟们，让我们一起干个牛排，想要烦恼飞，牛排碰飞，开吃，来吧，最后一口，干杯！又满上了，牛哥。小事。谦虚了吗？今天是？你怎么能不喝呢？这么多酒呢，我给你打开行吗？哇，来，绝活了又，好干了。哇塞！大哥干你了，开了！哎呦，真是了。那我想问，徐州还有没有兄弟能为牛魔王出战？徐州还有人吗？还有人吗？没这样的就得找分配线了，对吧？我是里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服了，徐州兄弟们来挑战啊！